歡迎收聽 Here Observe True 頻道，我哋為你帶嚟最新、最真嘅新聞及時事分析，深入全探討。何患無辭？黃之鋒獄中再被捕，被控串謀勾結外國勢力，國安法再添重罪，案件押後8月續審。香港知名民主運動領袖、前香港眾志秘書長黃之鋒，正在赤柱監獄服刑期間，6月6日，再度被香港警務處國家安全處、國安處拘捕，並於當天下午被押解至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他被控違反香港國安法中的串謀勾結外國或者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罪，以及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下的洗黑錢相關罪名。案件將押後至8月8日再審，以待警方進一步調查。黃之鋒暫未申請保釋，獄中再度被捕控罪涉2020年串謀請求制裁。控罪指出，現年28歲的黃之鋒涉嫌於2020年7月1日至同年11月23日期間，與已流亡英國的前香港眾志主席羅冠聰及其他身份不明人士，共同串謀請求外國或境外機構、組織或人員，對香港或中國進行制裁、封鎖或採取其他敵對行動，並嚴重阻撓港府或中央政府制定和執行政策，可能導致嚴重後果。國安處亦指出，黃同時涉嫌違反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第25條，即處理已知或相信為代表可公訴罪行所得利益的財產。提堂僅3分鐘，黃之鋒精神不足。開庭時，黃之鋒身穿深色恤衫，戴眼鏡，表現精神不足。他在法庭書記宣讀控罪後簡短表示明白，並於散庭時向旁聽席揮手致意。提堂過程僅歷時不足3分鐘。法官蘇惠德應控方申請，將案件押後至8月8日續審，期間警方將繼續調查。聆訊期間，法院內布防嚴密，逾30名軍裝警員駐守，並架設水馬與阻車器，部署警犬協助搜查。法院內約有20名旁聽者，包括黃之鋒親友及便裝警員。黃之鋒案為第2宗串謀勾結外國勢力案。香港國安法自2020年6月30日生效以來，黃之鋒成為繼壹傳媒創辦人黎智英後，第2名被正式起訴串謀勾結外國勢力罪行的知名人物。該罪名最高可判終身監禁。過去已有蘋果日報多名高層及律師助理認罪。黃之鋒多次入獄運動象徵人物。黃之鋒自中學時期參與民主運動，2011年成立學民思潮，在反國教運動中嶄露頭角。2014年雨傘革命後，他多次因參與非法集結、藐視法庭等罪名被判刑入獄。自2020年以來，他在47人案中被控串謀顛覆國家政權罪，去年11月被判刑4年8個月，原預計於2027年1月刑滿出獄。今日的再度被捕，意味着他服刑期恐再延長，未來命運未明。羅冠聰仍流亡海外，早被懸紅通緝。與黃之鋒同案的羅冠聰，於2020年6月港區國安法生效前已離港，現流亡英國。他自2023年起被港警懸紅百萬通緝，父母亦曾被警方帶走問話。事件引發國際關注，黃之鋒在獄中再遭起訴，引起國際社會關注。外界普遍認為案件反映港府打壓異見行動並未減弱。國際人權組織及部分外國政界人士預料將再度關注此案發展。如果你唔想錯過最新、最真新聞及時事分析，記得點讚、訂閱 Here Observe True 頻道，撳埋鐘仔，第一時間掌握全球政情動態。多謝收聽。